靠近一点。尊敬的各位来宾，各位来自己的成员伙伴们，大家晚上好。让我们现场的掌声和欢呼声再热烈一点好吗？成立至今，达斯奇大船团劈波斩浪，冒险途中太多回忆。接下来，让我们通过一个短片来回顾这五年来的点点滴滴。时光一过不再留，你远眺的天空挂更多的彩虹。我会掌声有请南京达斯奇数字科技有限公司董事长兼 CEO 周璇上台致辞。前程之中，并且我们的创意部的小伙伴还在把它改变得更爆炸式的增长。好，就是这样一个初心少年，大家后面的故事都知道了，他全身心地投入了人类的全新事业。咱们勇往直前，勇往直前，相信自己，相信自己，再创辉煌，再创辉煌。